我要中暑了呀，兄弟姐妹们！不过我有10滴水，这到底是预防中暑，还是说我中暑的时候再喝呀？感觉现在有点难受，脑袋胀胀的。地上磕个鸡蛋都能熟了吧？这刚7月呀，那8月怎么办？有点受不了，有点迷糊了呀！快来扶我啊！神志有点不清楚了。看着老牛多好，那小空调一吹，眯瞪着了又。感觉保安这工作挺好，在小亭子里的好，当然没有空调，在外边站岗的。小亭子这多好呀，小空调吹着。给你们看看体育大学的贴的吧，北京体育大学，我现在到了，厉不厉害？我还有3公里就到达目的地了，66点多公里的路程终于要结束喽。你好，闪送，需要一个收件码。要个收件码东西呢？这呢。哦，就这样。对，就是这个9361。啊，这个对了。你有拜拜。装验证未完成。哇，电动，哈哈。你这车能跑得通州啊？能，我是那个换电。啊，是铁塔那种。一天11块多，随便跑，比油划算。哈哈。那喝水的挺好玩，跟那火气似的。是啊，去火呀。先找个地方把饭给炫。这豆腐脑这点还有吗？有。那我要一个豆腐脑，要一个鸡丝麻酱凉面。叫麻酱凉面，为什么会放醋呢？这就跟我之前吃砂锅似的，老板给了一碗麻酱，不知道还以为吃火锅。哎呦，干什么？从那小黄车上骑过去了，这人着嘛急呀？不捏捏乐吗？还带个大遮蔽啊！呵呵。啊，还带个大脏辫啊，这么酷啊！哦，这么多人！圆明园遗址公园，给你们看看，多热呀！那进去就看后脑勺，你们要没我这么高，就得看后脑勺。我是2米，大高个，我能看着，但我不去，因为太热了。看这里都要刷身份证，连学生都要刷身份证。你看，登记过的身份证一刷就能过，除非你是首次来，看到没？你这个门进去了，你跟人家起冲突，你闯卡闯进去了，人对讲机喂，有一个人闯进去了，收到 over， 这边说好的，我们来接他。一形容什么车什么样子什么箱子就逮你了，没必要，是不是？那闪送吗？您好，齐了啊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。骑行导航开始，从当前位置向北出发。咱们的目的地是四惠，我能进去吗？你车子不能进，人能进。行，就一会儿从哪个门进呀？还得从这样绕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停车，谢谢。您是1层吗？身后开了，我开始想提醒他呢。我一想，人家可能就是坐电梯碰见楼层了，进来发现电梯也没了。您好，我到315的门口了，敲门后请进入。您好，闪送，下去不？我就看看呀，看有没有东西是吧？对，看看上不上，看大厅有没有脏，这个有点脏，我就每层走着看。每层都要看呀？对呀，每层都看。也够辛苦的。这楼里也不凉快啊，我看您都出汗了。这要里边没有空调，感觉比外边还热呀。我看他脖子上都是汗。你好，开一下门啊，自动开的呀？走到冰箱上就开了。哦，我还以为他拿个小遥控器要按呢。拿出我的冰镇小饮料，干杯的快，可以拿出你们的小杯子，拿出来，百宝箱，哈哈。噔当，看看，干杯，干杯，兄弟姐妹干杯呀！起来，哎呦，这么调皮，敬你，敬我，敬努力的我们，敬快中暑的我们。今天差点中暑，有没有跟我一样差点中暑的？来干一杯吧，咱们为今天的努力干杯！